大家好，我是高堂中医。今天呢，我教大家两个治疗外感咳嗽的导引法。上一次呢，教给大家的是咽喉疾病的导引法。那有人给我留言啊，问这个方法能不能治咽炎啊？我说过，我们的导引呢，它是疏通气血，然后调动你内部的气血啊，通过那个气血的运行啊，来让你的器官组织恢复功能。那所以呢，它那个方法对咽喉部位的一切不适都是可以适用的啊。那如果你作为治疗，你可以多做几次。作为保健呢，啊，你就是可以那个每天做固定规律的做一做啊，都是可以的啊。对咽炎什么的都是可以的。那今天呢，我教大家两个治疗外感咳嗽的导引法。第一个导引法呢，我们可以去站式或者坐式啊，你就是站在那儿或者坐在那儿，你就全身放松就可以。那我们第一个导引法呢非常简单啊，它就是通过呼吸来进行一个操作啊，就是我们有时候伤风感冒啊，然后不发烧可能会留有咳嗽啊，中医认为呢，这个就是你外感你寒邪停留在肺部因为外感你本来有肺虚然后那个寒邪停留在肺部造成这个肺部的这个气的运行受阻然后它就逆上，它逆上的时候它就引发这种咳嗽的反应所以我们这个方法呢，就是通过补肺气、驱寒气来止咳它这个方法呢非常的有中医的智慧它叫以咳止咳那先跟我练完以后，我再跟大家讲解一下你就站在这儿自然放松。好，然后用鼻子吸气我们鼻子吸气呢，要把整个肺部给它吸满就是肺部给它感觉好像有扩充的那种感觉然后闭口鼻子吸气跟着我体验一下。好，吸气，你就是吸到好像整个胸廓、整个肺部被扩张了吸满，吸到最大。然后呢，突然的发声，自己主动的咳一下这个方法就是这么简单我一会儿跟大家讲这个原理。好，我们吸气，好，吸满，吸到整个肺部胀满，然后主动的咳出来就是自己非常的这个稍微有点用力的那种把整个咳一声。那这个呢方法呢是中医里面独有的智慧它就叫因势利导，以势取势就是我们中医里头它有一些那个非常有智慧的，就是治病的时候它非常有智慧。比如说那种泄泻如果你是因为那种素食导致的那种实证的那种泄泻那我们一般的思路呢，就是你泄下呀，就是我们平常说的拉肚子我应该给你吃止泻药。但是中医不是它会给你用大黄芒硝这种让你那个肚子里边的那种实邪那种病邪给你排出来就是用泻下的方法，你把它排出来以后，它那个拉肚子就好了那这个方法呢也是这种它叫以咳止咳。那我们这个咳呢，是因为寒邪抑制这个肺气导致的这种咳嗽。那我呢就是通过这种吸满这个吸满气的方式然后再主动咳的方式，我把它这个肺气给它那个宣发开。它第一个可以宣发肺气，第二个我主动咳的时候，我可以把它寒邪给排出去它这样的话呢，就是以咳止咳。那这个我们过年大家天气比较冷如果你碰到这种咳嗽，外感咳嗽不是太严重的你就可以用这个方法试一试这个方法是非常好的，也非常有智慧的一个导引的方法。就是我们那个平常不咳嗽你就不用练习了就咳嗽的时候你试一试，然后就是说你做几次，你把那咳嗽止住了你就可以不用练习了这个方法它主要是治这个
外感咳嗽的啊。现在我讲那个外感咳嗽的第二个导引法啊，第二个导引法呢啊，它需要那个仰卧仰卧着练习。那它分2小节啊，第1小节呢，我们就是仰卧啊，仰卧放松啊，就是手臂、小腿伸直啊，你的腿和腿脚都伸直，放松就可以。好，它第1节呢是吸气鼓腹啊，就是我们用鼻子吸气，慢慢的吸入。同时呢，腹部要膨起啊，吸气的同时鼓腹，好，吸气鼓腹，就是你会感觉腹部开始胀满啊，越来越胀。好，你吸到什么程度？就是你感觉这个胀感传达到你的腿，传达到你的脚。好，吸气，慢慢吸入。好，你感觉腿脚都发胀的时候，你略停片刻，然后呼气放松。好，然后再做吸气，鼓腹，好，呼气放松。啊，它这个不单是腿脚有胀感，它就是全身都会有胀感。好，吸气，鼓腹，好，呼气，放松。那这个要做多少次呢？一般呢，我们可以做5到10次啊，5到10次，你看你自己的时间安排。啊，那这是第1小节。那第2小节就是接着第1小节，就是我们吸气鼓腹做5到10次之后，啊，它是呼吸配合一个动作，啊，就是我们第二小节我们再吸气的时候呢，它腹部不是往上凸啊，不是往上鼓，它是往下凹，就是你尽量收腹啊，你收缩这个腹部啊，就吸气的同时。啊，就是收缩腹部。好，吸气收缩腹部，同时做一个动作，我们2个脚尽量往上翘啊，这个腿不要离开地面，就是把脚尽量往上掰啊，往上翘。然后呢，你的这个背啊，你的背往上旋啊，就是往上弯啊，就是只是弯背啊，你的腿伸直，脚尽量往上掰，然后你的背呢尽量往上拱它背不是单纯的一个往上抬，它还有一个卷啊，就是有点握卷的这个意思，往上卷的这个意思啊，你就卷到这个背，然后这个背以下的部分，胸椎以下的部分还是贴着地面的啊，就是吸气收腹加这个上下的这个翘啊，就是上面是全背，下面是这个翘脚啊，这个是同时的。好，我给大家看一下哈，吸气收腹。全背翘脚，那保持这个姿势呢？吸气吸满，保持这个姿势，略停片刻。你会感觉这个咽喉部位和整个这个肺部，它有一点憋胀感啊，你就保持这种憋胀感，稍停片刻。好，然后呼气放松。好，然后再做啊，大家一定要记住，它是收腹，吸气的同时收腹啊，然后加上这2个上下的动作。好，吸气收腹，翘脚，卷胸。好，挺住，憋住。好，然后略停片刻以后再呼气，放松。好，那它这个导引法呢，就是这样分2小节。就是它要做多少次呢？它原文呢是说那个春夏秋冬是3、5、7、9啊，就是你春天的时候每天做3次，这个3次就是你1、2小节加在一块儿啊。
然后那个夏天呢做5次，每天做5次，秋天的时候做7次，冬天的时候做9次。那如果你作为疾病治疗呢，你就是以这个咳嗽因为它主要是针对咳嗽这个症状的，咳嗽你就是感觉咳嗽改善就可以了。然后如果你作为治疗的话，你可以一天就是早中晚可以重复的做都没有关系。它这个除了治疗咳嗽之外呢，它可以荡涤五脏就是乳任脏六腑我们通过这种呼吸方式相当于把气血在五脏六腑之间就促进它流通了一遍，相当于用气血把我们的五脏六腑都洗了一遍大概就是这个意思所以它这个跟第一个导引法不一样。第一个导引法它主要是治病用的，我们平常没有咳嗽的时候就不用练习。那这个呢，就是我们即使没有咳嗽，我们也可以拿它作为一个保健你早晨起床的时候你都可以练一练它会有一些保健的功效。那今天呢2个治疗咳嗽的小导引法呢就讲解到这儿。大家如果有什么疑问，欢迎关注我的公众号陶唐中医我会分享更多的这个古人的导引小方法让大家都学会自我治疗关注以后如果有疑问也可以给我留言。今天的导引就讲解到这儿，好，谢谢大家。